聪明的小海狸一，小海狸做木工。今天卡斯托尔要做点木工活儿。这就是卡斯托尔的木工作坊。木工宝台是卡斯托尔的爷爷做的，已经很旧了。绿色的小凳子是卡斯托尔自己做的。木工作坊里到处乱七八糟的，卡斯托尔要用什么东西，总要不停地找。看，他现在又在找东西了。终于找到啦！原来他要找的是一张图纸。好，现在卡斯托尔要开始做木工活儿了。卡斯托尔仔细地研究了图纸上写的每个步骤，这样不容易出错。接下来他需要木工量角尺和折尺。卡斯托尔用折尺量好木板的尺寸，然后用铅笔在木板上，这是 Z， 对，像 Z 一样的，在木板画上记号线，标出来要在哪儿锯开，要在哪儿钻洞。这个是triangle。对，为了画得又快又好，他特意用量角尺比照着画。然后他又找来一把手锯，按照画好的记号线，将木板锯成一块一块的，这个。现在他需要一把弓形锯，用弓形锯就能锯出半圆形的木块。接下来，卡斯托尔要钻2个大大的洞，他找出一把曲柄钻，给它安上一个大小合适的钻头。卡斯托尔必须站在小凳子上，才够得着曲柄钻的把手。然后还要钻几个小孔，需要一个手摇钻。他选了一个大小合适的钻头。还是要站在小凳子上，这样钻孔比较方便。然后他要用锉刀把木块表面磨平，这样就不会有木刺扎手。他需要一把锉刀和一张砂纸，他将砂纸裹在一块模块上。刀是哪个？先用锉刀把木块的边边角角锉平，再用砂纸把木块磨得光滑又平整。好啦，现在卡斯托尔要把处理好的木块拼装起来。他需要一把螺丝刀和一盒螺丝钉，把螺丝钉放进钻好的小孔里，刚好合适。然后还需要一把铁锤和一盒钉子。榔头。对，榔头就是铁锤，锤子就是榔头。然后他要把钉子敲进去，咚！糟了，钉子敲弯了。现在卡斯托尔需要一把钳子，他把敲弯的钉子钳了出来，然后重新钉上一枚钉子。很快就要完工了，不过最后卡斯托尔还需要一把木锤和木材粘合剂。现在把木条嵌进刚才钻的大孔里，刚好合适。好啦，把所有用过的工具收拾好，手锯、锉刀、钉子、弓形锯、砂纸和模块、螺丝钉、钳子、铁锤、螺丝刀、木工量角器、曲柄钻、钻头、木材粘合剂、木锤、手摇钻，还有折尺。卡斯托尔将工具都放进做好的工具箱里，太棒啦！讲完啦。